写作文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是，很多小朋友把我的作文写成流水账。那怎么样改变这个问题呢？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叫详略得当，要把重点的事情详细写。那很多小朋友又来问张老师，什么地方叫重点的地方，什么地方该详写呢？那最好的范文呢，也在我们的课本里。在课本里4年级上学期麻雀的一篇文章当中啊，有一个小段落，它讲述的是狗要吃掉小麻雀，大麻雀来保护它。这个时候作者写道，大麻雀用自己的身躯掩护了小麻雀，想拯救自己的幼儿，可是因为紧张，它浑身发抖，发出嘶哑的声音，准备着一场搏斗。在他看来，猎狗是多么庞大的怪物啊，可是他不能安然地站在高高的危险的树枝上，一种强大的力量使他飞了下来。小朋友看这段文字，写了老麻雀面对着猎狗时候的表现，浑身发抖，发出嘶哑的声音。那么张老师想要问，为什么在这个场景当中，作者写了老麻雀的表现，而没有写小麻雀的害怕的瑟瑟发抖呢？也没有写这个猎狗龇牙咧嘴的凶猛的状态呢？对了，这是因为这篇文章的主题想要表达的是麻雀妈妈面对危险的时候她的勇敢，她的无惧，所以作者将重点的笔墨写到了老麻雀面临危险时候的表现。这就是我们详写的部分是由什么决定的？详写的部分是由主题决定的。主题表现在哪里，小朋友就要把自己重点的笔墨放在哪里，而不重要的部分呢，就要一笔带过，从而做到你的作文详略得当。小朋友，关于详写，你是不是知道了一些最基本的知识了呢？